为真爱连亲妈都决裂的张静颖，婚姻已经几度亮起红灯。我无法帮你预言委曲求全有没有用，可是我多么不舍朋友爱得那么苦痛。曾经这首梁静茹的《分手快乐》飘荡在商场大街的角角落落，如今歌星张静颖却用实际行动演绎了委曲求全的爱情，让广大爱豆们哀其不幸，怒其不争。两年前，张静颖在自己的演唱会上被冯轲高调求婚，随后关于冯轲以及这段恋情的负面新闻不断涌出，最猛的爆料居然来自张静颖的母亲。拼凑碎片，我们看到了这样的故事：冯轲曾经有过一段婚姻，在婚姻期间认识了小自己14岁的张静颖。从此张对冯死心塌地，并凭借自己出众的唱功成为冯的摇钱树。在粉丝和媒体捕捉到的各种细节中，人们感受不到冯对张的爱意。更让人气愤的是，冯被爆出包养年轻的小三。然而这些负面消息并没有让张静颖清醒，反而令他憎恨其每一位爆料者，甚至是反对婚事的亲生母亲。今年10月11日是张静颖33岁生日，然而身为老公的冯轲竟然连老婆生日的日子都记错了，真是让人无言以对，还能更敷衍吗？不得不说，张对冯的爱到了至死不渝的境界。然而被爱情蒙住双眼的女人真的就能幸福一辈子吗？酒井法司曾经是20世纪末无数中国男人的梦中情人，谁曾想到这个美丽清纯的女明星婚后居然和丈夫小三一起同居吸毒。酒井法司的童年是比较坎坷的，2岁时父母便离异了，她被送给一位亲戚当养女。之后酒井法司的抚养权又被她的亲生父亲抢了回去，她和自己的继母同住。张静颖和酒井法司的成长与婚姻有着一些相似之处，都是年少父母离异，都是婚后容忍小三。如果说酒井法司的丈夫是借助了非法手段控制她，那么冯轲更为高明，仅仅用了杯爱情毒药就把张静颖弄得鬼迷心窍。原生家庭的关系模式对孩子的婚姻观、恋爱观有着潜移默化的影响。疏远冷淡的家庭关系下成长起来的孩子，往往在未来的恋爱和婚姻中自我封闭，害怕建立亲密关系，或者走向另一个极端，一旦拥有了一段亲密关系，就像救命稻草一样死死抓住，纵然爱人虐他千百遍，依然待他如初恋。指责型的家庭关系下成长的孩子，往往会对自我价值持否定态度，没有独立自信的人格。他没有获得父母的赞美，于是期望从爱人那里获得补偿，他把自我价值和爱人的肯定捆绑，把自己的幸福和爱人的怜悯捆绑。如果男人也是真心待他，那是个幸福的结局，如果男人厌倦了他，那就是委曲求全的悲剧。只要有爱，
就会有驯服，就像小王子驯服了小狐狸。驯服理应是平等的，两个人收起自己的棱角结合在一起。如果驯服是单向的，那么被驯服的那一位只能陷入苦等，就像小狐狸每天等待下午四点出现的小王子，直到某天他永远的离开。张静颖就是那个等待的角色，她为冯轲放下了明星的架子和其他追求者，而冯轲并没有为她放弃年轻的美色。可是小狐狸至少明白自己不是小王子的玫瑰，而张静颖却幻想自己是冯轲的唯一挚爱。俗话说，宁拆十座庙，不拆一桩婚，离婚不是最好的出路，但是为了保全婚姻而对伴侣的放纵视而不见，更不是长久之计。爱豆们真心希望张静颖们的能在婚姻中摆正姿态，不卑不亢，不顾一切的去爱，听起来是多么伟大。可是女人，你要相信，当你昂首挺胸，你配得上更好的。